大家好，我是市长。训练的工具是羽毛布团发布的 Solvit SVC 整合包，特点是添加 Web 网页操作界面，并且自动串接许多处理步骤。我录制整理了一些猫叫声，放进整合包的 Dataset raw 资料夹，然后执行启动 WebUI 点 BAT， 程式会自动呼叫浏览器。预设画面是推理界面，这边我们先切换到训练界面，点击识别数据集，会读入我们放到 Dataset raw 的资料。接下来设定训练分支，这边采用预设的 V1， 然后点击数据预处理。整合包会自动批次处理，这边需要等比较久的时间。好，等进度调到100%，就完成预训练。按一下清空输出信息，让画面恢复清爽。接着填写训练设置核超参数。市长的显卡是趁矿难收购的矿卡，训练是用4代步数来当做衡量单位。这边用预设200步生成一次评估日志，每个800步保存一次模型。这个一次会储存1GB 的空间，最多只保存最新的10个模型。硬碟够大，可以设定大些。批量大小 base size。这个跟显卡的记忆体有关，市长显卡记忆体是8GB， 批量大小设成5，其他参数保持预设。按下写入配置文件，这样就能开始训练模型。这个过程和炼丹很像，过程耗时，最后还有可能炼出渣。按下从头开始训练，接着会跳出黑视窗，要等训练800步才会储存一次模型。这个训练会持续进行，如果想要停止训练，在黑视窗按下 Ctrl+C 可以暂停训练，下次可以从暂停的地方继续训练。显卡的 QDOS 使用率几乎用满。也吃了大量显卡记忆体，但整体显卡使用率并不高，反而比较吃 CPU 运算。一般来说，训练步数越多，loss 会越小，表示模型越贴近真实。市长这边训练到34000步，先暂停下。我们直接用这个模型来推理声音变换，把黑视窗关掉，浏览器也关掉，重新启动一次 WebUI。训练好的模型放在整合包内的 logs 资料夹，副档名 PTIH 的档案就是训练好的模型。在进行声音变换前，要先准备好只有人声的歌曲。这个可以用 Splitter 这个工具处理，它可以细分到分离出各种乐器声音。这边要先设置输出目录，然后把准备好的 MP3 原始歌曲拖放到 Splitter 视窗放开，就会开始处理人声分离。处理好之后，人声会储存成 vocals 点 WAV， 播放看看效果如何。相信你只是怕伤害我，不是骗我。好，听起来处理的还可以，那就来推理声音。重新启动浏览器操作界面。这是要在推理这边进行。模型我选择最新的训练结果，训练了34000步。配置文件选择 config 点 JSON， 配置成功会显示模型与配置文件匹配成功。按下加载模型，稍等片刻加载成功。把干净人声的 WAV 档案拖放到单个音频上传这边。载入之后，拉到网页下方，点选音频转换。转换会花比较多时间，耐心等待喵燕字生成。好了，赶快来听听看唱的如何。